第932集，你们千万不要远离我，一定要在十丈范围内，不然，纵然是一位大能走错路，也要被化成脓血。这么可怕呀！江淮人犯嘀咕，连大能都能化掉，让人腿肚子转筋。不对，我们进入干涸的湖泊了，怎么没有一点水泽？怎么像是踩在山地中啊？吴中天起疑。我们所见到的一切大多都是虚妄的，并不真实，除非修成了天眼通，不然难以看透。他们小心谨慎，跟在叶凡的后方，几乎是踩着他的脚印而行，前行了多半刻钟，走出去很远，雾霭更浓了。忽然他们觉得有些不对劲儿，全都说不上来怎么回事，一路上太安静了，多了一股妖异的气息。妈的，我们当中多了一个人，庞博发毛。此语一出，所有人都心头巨震，明明八个人才对，可眼下却出现了第九个人跟着前行。迷雾很浓，站在很近都无法看清，一个人形生物站在他们当中，不知哪一个是后来者。在这一刻，几人都头皮发麻，竟多了一个人，实在不是什么好兆头啊。隐约间他们闻到了一股腐烂的味道。姬皓月一声冷哼，指尖弹出一串血珠，如一片彩虹一样照亮了大雾，穿透了过去，如厉鬼哭嚎一样的凄厉声音响起。迷雾中那个人形生物被射穿，踉跄逃遁而去，眨眼消失了。可是那种可怕的叫声还在回响，让人觉得有些发毛，如一个千年厉鬼诅咒，冰寒而怨毒。那个生物很强大，不比仙台一层天的人弱，皓月兄竟然弹指间就将他吓退了。神血破邪，相克而已，那是一具腐尸，其实你体内的圣血一样可用，可将其染成灰烬。姬子月很是敏锐，乌溜溜的大眼转动。我怎么觉得不像是进仙池，不然怎么会有那种死灵？登仙帝，路上有这些不足为奇。叶凡解释，半个时辰后，他们走出了迷雾区，前方晚霞如血染红了天空，同时还有淡淡的金色光彩。这是什么地方啊？在外观察地势时，根本没有见到过这样的地貌。这才是此地的真貌，以前所见到的都为虚妄。这片地势很不凡，山岳巍峨，谷地开阔，隆起绕山，入眼一片壮丽，气象万千。前方地表裂开，一具破烂的木棺几乎腐坏了，一个长满红毛的大手探了出来，爬了出来。这是什么地方？这是登仙地吗？怎么又一具死灵出现了？简直就像是一处葬地。这是一具高大的尸体，在血色夕阳下非常瘆人，眼神呆滞，向几人逼来。叶凡弹指，把九颗金色的血珠飞出，落在其身上，哧啦一声，黄金火焰燃烧，将其烧得惨嚎，如飞而去。远处有十几头银翅夜叉，浑身如白银铸成，闪动金属光泽，但却不敢接近，死死地盯着叶凡。前行不久，一座巨山横在前方，在其顶部是一片池水，在夕阳下闪动光泽，流动梦幻般的光彩。几人都很激动。仙池，一定是化仙池。庞博指向另一边。哎，不对，你们看，不远处还有一处奇地，在其旁边有一座大月，在其上有一个古洞，吞吐龙气，引动人的心神。两株芭蕉也不知有多少万年了，绿霞闪烁，生在古洞两边。秦岭的千古龙穴，叶凡心中震动，第三代元天师可能葬在里面。化仙池与千古龙穴并生，相距不是很远，这让几人都很吃惊。两个被世人所惦念的净土在一个地方，怪不得每次都是先后出世，原来都在登仙地，
这近乎是神话中的阴阳二穴。不要说是叶凡这样精研元术的人，就是其他几人也都看出了特别之处，这是一处天生的阴阳神土。化仙池在一座巨山之巅，那里非常开阔，水泽可见，流光溢彩，充满了霞光，喷薄而出，阳气极重，扑面而来，如天火一样。另一边那座大月山根处的古洞吞吐龙气，虽然神圣，但却有一种太阴真力流动。秦岭的千古大龙会动，几人惊讶。那个龙穴所在的大月并不是静止的，在以常人不可见的速度挪移，非常特别。我们就这样寻到了化仙池，还见到了秦岭第一古穴，真是有些不可思议啊。他们都有些不真实感，这是让人快要窒息的天大仙缘。此时叶凡皱起了眉头，虽然相距不过十几里远，但是每前进一步都会充满杀机，不是那么容易接近的。难于渡天堑，这是一条难以逾越的死路。他郑重地提醒每一个人，不要轻举妄动，千万不要前行。登仙帝虽然无限削弱了，但是最后这一段路程确实很可怖，难于上青天，被称作渡天堑。百里死关，九十里登仙路，十里渡天堑，这最后十里圣人都难过。有这么严重啊？其他几人皆生出寒意，每前行一步就相当于闯一次死关。比我说的还严重，渡天堑又可称作仙人不渡，人力几乎难以过去，是天下最可怕的几种地势之一。他也没有想到最后十里路是如此的逆天，竟是仙人不渡，这种地形古今皆不可见，而此时此地却出现了。这怎么办啊？虽然来到了中州最古龙穴，但却不能接近，他们很不甘，而今没有耐心等待了。化仙池与古穴还不算真正降世，等上一些时日，仙人不渡多半可以通过。九十里登仙路原本就是绝地，若是在平日根本不可能通过，圣主来了都要饮恨，可隔断天下诸雄。而今只是因为化仙池自主降世显化世间，一切危险才被无限弱化，近乎消除，他们才能来到这里。最后十里渡天堑并未被弱化，大成的王者来了，只要前进一步也都是死路一条。十几头银翅夜叉飞过，发出凄厉的叫声，消失在地平线上。另一边，几具老尸在山岩上吞吐晚霞，说不出的诡异。这个地方很邪门啊，虽然神圣无比，但是怎么有这么多的死灵？大地上晚霞染红了万物，不时有人形生物出没，但绝对不会是人类，很多都死气沉沉。秦岭地下多古灵，一些远古尸骸有着惊天的来历，有的通灵，来到了此地也不足为奇。这样看来，千古龙穴中真的葬进去了一个生物，滋养这么多年，谁能对付啊？突然地平线上一阵骚动，银翅夜叉、飞天厉鬼等全部惊退，如万兽奔逃一样。不对劲，如百兽之王出没，群兽皆惊一样。地平线上传来巨响，一个高大的老人出现，焦黄的头发跟野草一样，一步一步走来。他足有两米多半，比常人高出很多，身体雄伟，力大无穷，每一步落下，大地都颤抖了一下。这个人的肉身近乎恐怖，到底有多么沉重？怎么跟一座山在移动一样？近了，这个头发焦黄、眼睛如金珠一样的老人跟一堵山一样，压得人喘不过气来，来到了近前。这是九黎的一位超级老皇主吗？几个人皆吃惊，此人早已离世了，身上穿的皇者神衣都腐烂了，但依稀可见九黎神朝的印记，破败不堪。
只是与王者神兵并列的神衣竟烂掉了，到底存在多么久的岁月了？吴中天瞳孔收缩，最起码存在40000年以上了，不然一件王者神衣不可能烂成这个样子。姬皓月说道，几个人都心有忌惮，不过唯一让人心安的是，这个古尸似乎刚开灵智，眼神还有些呆滞，不是很灵活。本集已经播讲完毕，感谢您的收听。更多精彩内容，请在喜马拉雅搜索"头陀渊讲故事"，谢谢。